我們再看最後一題，這一題其實跟上一題也很像，當然我們可以快速的看一下問句。他說，不，應該是要慢速看，但我现在因為時間的關係，就帶你快速看。好 ，must be true 這邊要選一個，就是根據文章裡的資訊就必定為真的資訊。然後 must be false 當然是根據文章的資訊必定為假的資訊。當然跟上一個一樣的廢話，可是我要提醒大家，真的不是每一道題目都是廢話，所以還是要一樣很習慣仔細看。好，那我們看文章，先看一下某幾個選項，先大概知道一下，就是這個文章在講什麼東西，可能在講什麼東西。team 先看比較短的哈 ，team member identified the need for software for the project， 認為說這個軟體對這個專案是有效的，是有用的，或者是說像這個選項 ，a majority of project-related expenses were related to licensing the software。大部分跟专案有關的費用都是跟就是去買這個軟體的授权，所以你大概就知道这個我可能是一個 PM， 对不对？把自己帶入一個 PM 的角色，可能我要買軟體，可能我要開發一個專案，好，就這樣就夠了。帶入一個 PM 的角色，再去看文章會比較好組合資訊。好，所以我們剛剛偷看選項、偷看問句的作用是這樣子，讓自己進入到一個人設裡面，你會比較好整合文章的資訊。好，第一句話說什麼？有一間公司它有一個政策去規範就是軟體的授權。然後還有就是內部計劃所使用的這個軟體的用量的報告這樣子 ，OK， 好，那根據這個政策，好，所以我是 PM， 我就要好好讀這個政策，對不对？到底要怎麼去跟公司上報，怎麼去跟公司內部去做管理？好，我是 PM must submit a license request and receive approval before any employee may use the software。就是我是 PM， 我如果要用這個軟體之前，我一定要跟公司申請執照。申請這個授權，而且我要拿到這個授權，我才能讓下面的員工、下面的那個就是專案成員用這個軟體。好，這是第一句話。Once the request is approved， 那只要這個有被授權的時候，license may be assigned to employees。好，我就可以把這個授權下發給我的專案成員，然後他們就可以去使用這個軟體了。A project officially begins only after software has been made available。那只有在軟體可以用之後，我們才能夠讓專案開始，所以這個邏輯就開始慢慢成型了，對不對？先申請授權，授權通過之後，軟體可以給他的用了，然後我們的專案才能正式的開始。好 ，employees may use the software only during the official project timeline。軟體使用的期間只能讓你在專案的時間之內用，過了專案你不能再亂用，對吧？And usage log must be submitted within 15 days after the project concludes。在這個專案結束的15天之內，你就一定要把軟體的使用報告交上去。這就跟我們剛剛看到很像吧，很像出差報賬的概念，對不對？好，來，接下來他說，那作為一個 PM， 他已經拿到了一個軟體執照，然後呢，也確保說 PM 跟他的底下的專案成員都有遵守這個規範。好，所以我們來看，如果遵守這個規範的前提之下，下面哪些東西是一定對或一定錯的？我們一樣先看 must be true。must be true 的概念是什麼？找反例嘛，對不對？好，來，我們先看第一個選項。第一個選項說 ，the project manager submitted a license request after the team member had already started using the software project。這個今天就他說要在員工在底下成員開始用了軟體之後再去交 request。這個聽起來好像不要再設計什麼反例了，這個明顯就是跟文章的資訊相反嘛。文章說什麼你要申請了才能用，如果你還要記憶的話，結果這個 PM 直接跟你講，我先斬後奏，我先用了再申請，那怎麼可能是對的呢？這直接跟文章資訊違背，所以這個一定是 must be false， 它絕對不是 must be true。所以第一個我們可以直接去確定說，如果它是對的話，它絕對不如果它是對了的話，它不可能跟文章相容，它是 must be false。文章就已經跟你說明了，就是絕对不能先斬後奏，你要先申請再用。好，那其他選項呢？我們看 B 選項。B 選項說，這個 team 只有在專案的期間才使用這個軟體。那我們現在回來想一下，如果變反例的話，有沒有可能在專案期間之外使用這個軟體？如果這個反例能跟文章相容，那就是錯誤的答案；如果這個反例不能跟文章相容，那就是正確的答案。來，我們想反例叫做這個選項本身叫做他們只在專案的期間使用這個軟體，那反例就是專案期間之外使用這個軟體，之前或之後。有沒有可能之前？不可能，因為之前就是說你還沒有拿到 approval， 你就不能開始專案，所以之前你根本沒辦法去用這個軟體，你用了就是違法，對吧？有没有可能之後？之後的話呢，文章也直接跟你講，就是
這個軟體只能在專案的期間使用，所以不可能在專案結束之後使用。所以不管怎麼樣，之前或之後都不能相容，所以這個反例不可能跟文章相容，所以這時候答案直接選擇 must be true。OK， 那其實做到這邊的時候，其他選項都可以不用再看，就像我剛剛講的，在 TPA 裡面我們會更激進一點。如果你確定這個選項經過你的反例檢驗是跟文章不能相容的話，直接選它，其他選項不用再去做篩選。OK， 它就是一個必對必錯，好，比較像數學一樣的概念。好，那當然我們還是要看一下其他選項試試看，好不好？好，來，因為我們現在講解嘛。第三個選項叫做 The project manager submitted a usage logs exactly 10 days after the project ended。他剛好在專案結束之後的第10天交上去。那我問各位，剛好的相反是什麼？剛好，對不對？有可能第9天、第8天、第7天，那能不能9、8、7去交呢？當然可以，對吧？第9、第8、第7更好，你交上去也不違法。所以如果你不是剛好10天，你是第9天、第8天、第7天、第6天、第5天去交，你也完全跟文章相容啊。所以反例跟文章相容的情況下，就不是 must be true 了嘛。所以第3個不會是我們的 must be true。第4個，有一個 team member， 他是認為這個軟體對我們的計劃是有需要的。那我們反例來看，這個 team member 認為軟體對這個計劃不需要。那請問這樣有沒有違法？有沒有跟文章衝突？其實沒有衝突，為什麼？因為文章沒有要去判斷你需不需要，文章只有要判斷你能不能用，沒有判斷你需不需要。所以你不需要能不能申請，當然可以；你不需要能不能用也可以，這樣子。所以這個選項反例之後說成這個軟體跟這個專案是沒有這個必要的。那能不能申請仍然可以申請，能不能使用仍然可以使用，文章沒有規範，沒有衝突，所以這個選項不會選。第5個，大部分的費用都來自於軟體的授權。那反例就是什麼？大部分的費用不來自軟體的授權，就是軟體的費用不占大頭。能不能這樣子？文章裡面有沒有去規範軟體的費用要多少？沒有。所以你軟體的費用占小頭占大頭都沒有關係，都可以合法。所以呢，這個地方的反例跟文章沒有衝突，所以呢，這個選項也不會去選。所以這道題答案是第2個跟第1個這樣子。OK， 所以我們做一個小小的結論，小小的結論是這樣子，就是我們的 TPA 有2種題型。如果是數學裡面，你看到那種最大值跟最小值，就是直接去拿最大最小的那個選項去帶進去看有沒有跟情境符合。如果跟情境符合，那就是要的，你不用再去測其他的值，用反面去解。如果是非數學邏輯題的話，你用的方法是舉反例。如果反例能跟文章相容，代表那個選項不是 must be true， 對吧？但如果到 must be false 那個地方呢，就是直接用那個選項把它當成是現成的反例去想，這個現成的反例跟文章相不相容？如果有可能相容，那就不會是对的，這叫壓力測試。所以其實就把它綜合成一個口號，一個行動。考場上看到最大最小值 ，OK， 那我就是用邊界測試法，我不會去做正面的計算，我會用反面來去解決，直接去選擇那個邊界值放進去，看看這個故事能不能相容。如果是 must be true, must be false 的話，那我不會去正面的去證明，我只要問自己，這個有可能是錯的嗎？反例有可能是錯的嗎？反例有可能是對的嗎？看它跟文章相不相容，這樣子。